那你先做个自我介绍吧。好，我叫小武，我是陕西人，然后我现在在小学上班。小学是老师还是？没有，其实我挺想当老师，但是我现在算 early childhood educator， 就算是帮助老师管理的一个角色。哦，那你来加拿大有多久了？挺久了，从16年底到现在快7年吧。对，你爸妈现在跟你住一起啊？对，因为他们是短期访问嘛。他们平时干嘛呀？很无聊。对啊，因为他们会有语言的障碍，跟我们不一样，所以就很难在这边也没朋友吧？对，没有朋友，啥都没有，所以就算是旅游一下就会回去。对啊，那很多老年人都待不住的，都会想回去。对啊，毕竟生活不是很方便。你觉得在渥太华这有哪里可玩的地方？他们都说渥太华是最无聊的城市。哎，我真的听说过，因为跟多伦多这样的，或者多伦多、蒙特利尔这样的城市，渥太华是显得有一些无聊。但是如果你长期生活的话，我觉得这个地方挺适合，家人生活工作平衡的一个城市。你说竞争压力没有那么大，生活时间更多一些是吗？可以这样理解吧。那你在这儿工作也挺多年了，是吧？差不多4年多。4年多，挺多年了。我觉得这边吧，看一眼。你考虑在这里买房子吗？中国人很爱买房子。我在计划，没有想过。这边房价你觉得怎么样？你家是西安的，和你老家比怎么样？我觉得房价很夸张。老实说，自从2020年之后疫情之后，房价市场被搞得很难说。是，疫情之后应该下降了才对吧？疫情期间，我不太了解市场的走向，但是以我现在的情况，买房子的话，也算是一个挺大的挑战。即使你准备好了首付，但是每个月的贷款，还有养房子，都挺辛苦的。还是得找个对象，俩人一起还。不是，这个也没有那么绝对，还是要靠个人努力的。新时代独立女性，给你点赞。人类都是要独立的，不分男人和女人。对，都要努力，都要努力。对这个观点 ，right？ 对，我很赞同。你之前在国内是读什么专业的呀？我当时高考的时候有一个艺术类的，所以呢我就选了广电编导，因为我当时对文科类的东西很感兴趣，就是电视媒体这方面很感兴趣。所以呢，你毕业之后就做了相关工作吗？其实也没有，我觉得我当时毕业找的工作不是跟我大学学的内容有关系，但是算一个类型。你具体在国内是干啥的呀？因为我当时在电视台工作就很难留下来，变成那种全职员工，所以我就自己在外面的媒体公司也有尝试去工作，但是我当时对自己的情况很失望，就是20多岁的时候，觉得自己经验也没有，然后学历也不是特别高，就是觉得自己没有空间可以再上升。比如说你之前在国内其实算得上是媒体从业人，算得上是媒体，对，就是新闻啊这些。我很想做新闻，但是在国内没有机会做新闻，所以外面的一些小公司，他们不是当时，有一个念头就做新媒体，其实我很感兴趣。对，也是在西安，我没有尝试去到别的城市去试一试，就在西安，当时我对自己非常失望。只是对自己失望，我不知道是我的问题还是行业的问题，我就觉得我自己所有自己的想法，然后对工作内容上的一些创新都不被认可，所以才导致我说我想放弃国内的工作。我们这就到唐人街了。对，你家就住这附近对吧？不远，在这附近。
在这附近，所以呢，我每周末来唐人街买菜是逛街就挺方便的。虽然我觉得渥太华唐人街很小，但感觉还是很温暖啊！你随处可以看到汉字，然后你进到超市里面就感觉像在国内一样，不是很好吗？但这个唐人街不只是中国的餐馆和超市，还有很多亚洲其他的餐馆和超市，对吧？我觉得是，因为我之前有看到那个越南餐馆，超级多，越南粉很多，你要不要请我吃？我不喜欢吃粉，我不喜欢吃粉。Okay, 没关系。那你喜欢吃啥？我喜欢吃。没有，你看，那些都是中国餐馆，然后奶茶店，这个也是，这个建筑也是一个餐馆。西游记，哎，这还挺可爱的，很酷吧？挺可爱的。哎，我夏天的时候还跟他们合过照呢。对，冬天你看就不一样的感觉。冬天再给你合一个。来吧。哎，少了个唐僧哎。唐僧是不是要做马？哎，对呀，真的唐僧呢？少了个唐僧。哎，之前有唐僧吗？之前有啊。唐僧被偷了，这些老外太坏了。走。跑一下。跑一下，绕过它。九龙超市。我很常来买。久闻大名的九龙超市。对。你觉得这里会不会有一些国内没有的东西？肯定会啊！我带你去看一个，我在国内没见过的。调味料吗？还是？这点有点塞车。Frank 过来，这个东西我第一次来，我被惊呆了。什么？是吗？猪头啊？对啊，中国也有啊，你没见过吗？那是我没见过。中国的我会去中国菜市场，但我没见过这个呀。国内也有猪头。这么大一只猪头摆在外面吗？对啊。我尤其是过年的时候。怪我没见过。网友要喷你了，你可没见过世面的香港。是我没见过世面。然后你不知道过年的时候都要弄猪头吗？一整个猪头。我们那儿没有啊。OK。南方吧。可能南方会有，因为我是北方人。OK， 对不起。像这种就是很国内的东西，在这儿可以买得到。对，跟国内差不多，但是我不知道他这边包不包加工啊。我在深圳去买菜买肉，他都是给你切好的，他可以切好，他会给你切好。然后那边是一些熟食，过来看一眼。这如果珠三角的朋友应该很熟悉这些吧，经常吃啊。就一些烧腊，这些叉烧，很广东，很广式，很广东。然后就是一些过日子需要的菜都可以买得到。那你天天经常自己做饭了？看你这么熟悉的样子。我经常自己做饭，因为很芦荟啊，芦荟炒菜吗？芦荟你也可以回家种起来啊，当植物养。可以拿来敷脸吗？你可以试试啊。然后这些零食。For many years. 你看，我们在冬天都要穿这种鞋，来保暖，跟防滑，还有防雨。你那鞋应该很防水，对，胶鞋下。对，我还有一双胶鞋。啊，在这边生活，你真的要适应这样不太稳定的天气。哎，我不知道咋去那边，那边有一个咖啡店，我很想去打卡。Artist Inn 那个？对，就那个不是 Orange 吗？不是这个建筑，是后面那一排。就那里面的咖啡还有面包很好吃。这个桥还挺好看的。对啊。对。来，先干个杯，新年快乐！新年快乐！新年快乐！2024一切顺利。顺利。你感觉国内的工作和这边工作的状态上有啥区别吗？
好像时间安排有一点不一样，就是跟我现在来说，我现在虽然一天还是工作，7-8个小时，就会我每天工作开始的时候早，然后结束的时候也早，中间休息可能就半个小时吃饭这样，所以每天下班就会早一点。但在国内就不一样，因为我知道国内大部分的公司中间的午休是2个小时，对吧？差不多。中间休息时间很长，就会导致下班时间很晚，差不多是这样的不一样吧。导致很多时间在公司。你上班很早啊，7-8点就到了。对，所以我是算开始的上班时间开始的早，也结束的早。那挺好的，自己的时间会很多。有自己的时间，就我刚刚说的工作生活平衡吧。那你3点多下班回去都干嘛？夏天可能会好一点，冬天天黑的比较早，然后回家可能都快要5点，那么远吗？你上班也没有那么远，就是有时候下班同事可能会做一个简短的交流，就交换一下今天的信息，大概大家聊一下天，然后差不多到家就4点左右，就可以准备吃晚餐了。在这边工作卷不卷？应该跟国内不太一样吧？可能就大家差不多吧。有没有什么职场上的勾心斗角啊？这种？我觉得这个话题在哪都一样，在哪都会发生，无可避免。就算对，跟哪里没有关系，这个是人类生活里面就必须存在的东西吧。因为有交流就会，只要有讲话有交流，就会产生这些问题。那你接下来还想再换工作吗？你喜欢现在干的工作吗？我现在还 OK， 也愿意挑战尝试新的工作，但是我现在的工作就自己很熟悉，也很喜欢。我很喜欢我的团队，然后现在的状态。那挺好的，干着自己喜欢的工作，父母又在身边，都挺好的。我没有啥好抱怨的。对，我很感激所有的一切。对啊，那你生活其实已经走上正轨了，基本上慢慢吧，在这个轨道上继续前进。对，可以安度晚年了都。还得要奋斗。对，因为我现在是30出头的年纪，对，路还很长。挺好的，充满着朝气。也 OK， 也不像20多岁一样那么年轻，那么有朝气，但是还是有很多的任务工作要做。任务和工作，比如找一个对象。对。你有什么要求吗？可以在这里征婚。让我咽下这口饭。OK， 可以在我这里给你征婚。我觉得。我不知道是不是就是2个人有话聊，然后对方正直善良，这个很宽泛啊。正直善良就是一个正常人就好。只是我觉得我大部分我个人来说，可能我的社交比较少，就认识不到太多人，可能这个问题我需要自己去克服，去改变它。我也不断在反省，是不是我有问题。我记得你之前还讲，如果今年找不到对象，就回中国，是吗？对，真的吗？有这个打算呢。就是回去，这个鱼塘更大一些，可以选择的范围更广一些。因为你在这边算是在教育行业，你之前在国内也接受过教育，那你认为，国内和加拿大这个在教育上有什么相同或者不同的地方吗？这边的教育可能更开放、更散养、更自由，但是越自由不代表没有限制。我个人觉得这边的小学会更注重学生的社交能力，还有情绪管理能力。因为我真的亲眼见过小学生做 PPT， 他们有自己的一个电脑，然后做 PPT 上面就会讲，非常包容、宽容的问题，比如说。对待各个种族的人民要平等，要尊敬。我看过他们研究中国文化，其实这边北美的人还是很喜欢中国文化，就是
食物啊、语言文化，他们很喜欢，因为毕竟一个东方，一个西方，所以我个人觉得这边的教育会更注重社交能力，还有情绪管理。小学生研究这些抽象的东西啊，把它做的不抽象，比如说他正在哭，正在尖叫，我跟他说，你把眼泪擦干，跟我深呼吸，就是对于任何情绪的释放，这边的教育工作者是很有耐心的。这确实是一个很大的特点。我发现国内的教育好像不注重你的精神上的健康。你这样说合适吗？我觉得确实是这样的。就是像我外甥现在是读小学1年级，我姐经常给我抱怨说，他们老师就当着所有同学的面批评他，说你这字写的太难看了，你一辈子就这样了。哦，这边天哪，这个在这儿我们就会说他伤害了别人的感觉，我们就不会鼓励这样子的交流方式，就很包容各种各样的形状、颜色，都是可以被接受的，都是被接受、被存在，而且就是可以被爱的。我知道这边的高中它有设置一些很奇怪的课程，比如手工课呀、木工课。我不知道像你在小学工作的话，你认为小学设置的课程有什么和我们国内是不一样的吗？比较特殊的课？我自己的工作经验来说，小学的话会针对不同的年龄阶段，有手工课的，还有实践课，这样的课程会多一点，因为他们不仅仅是只注重考试、读书、学习这样的非常程式化的学习内容，他们的可能教育的模式会更加开放一些。现在的我在的小学生，就是小学生，他们都有自己的 iPad， 不是就有一个平板电脑，我刚刚说过了。他们除了用平板电脑做 PPT 以外，还会有一个自己的邮箱。那个邮箱，我有一次见他们用那个邮箱，登录之后就会收到老师发给他们的邮件，有一些作业任务。除此之外，还有一些像一些游戏的设置，但那些游戏可能跟数学有关。然后我居然看到了像编程相关的游戏，就是小学5年级。对，并且他们放学也很早，对吧？好像3、4点。对，3、4点放学时间，大概从早上8点到下午3、4点，这是一个就是固定的在学校的时间。3、4点到回去，其实还有挺长时间的。对啊，他们很累，也很累。看来是在全球哪里做学生都是很累的工作。对的，没有说在这儿就非常轻松，因为我觉得这边的小朋友也很辛苦，就是自己还要适应天气方面的辛苦，因为这个天气我们就必须要求他们穿雪裤、雪靴、帽子、手套，因为防止冻伤。这边的规定是零下20度以上都要进行户外活动，就我们一定要出去活动。零下25度以下可以在室内零下20度以下可以在室内待着。这样就是环境部有一个大概的这样的一个气候的规定。对，如果你们说零下30度，我们不会出去。你说的出去活动是指什么呀？就是就像类似于，我记得我上小学的时候，不是会大概2节课过后，大家出去做广播体操。对对，我们是一个集体的活动，这边是一个分散的自由的活动，就大家出去自由跑来跑去。不管你干啥，就是给你赶出教室。不管你干嘛。每天都有啊，对吧？每天都有。多长时间啊？分早上跟下午，但是一共加在一起的话，我觉得会有一个半小时到1个小时45分钟。都是在校园内是吗？就是在学校的操场上。那小朋友们一般都干啥在这段时间？如果我们会有户外的玩具，像球类的，或者呼啦圈，或者跳绳，或者他们自己玩一些自己的游戏，就我们小时候过家家那种游戏，或者跑来跑去。这还挺有趣的，这挺有趣。小朋友就喜欢在外面玩嘛，不想在教室里待着。就不会说你一定要干嘛，你一定要跑，你一定要跑步，你一定要跳，没有这样子的，完全是尊重个人的选择。如果你很累，你也可以在外面就坐下休息。我刚刚忘记说，就是这边很注重志愿者的时间，就是我觉得就很注重培养个体跟社区的联系。
就是我自己的感觉是，这边从4、5岁开始就会有一些 daycare， 还有小学就会组织他们去养老院，跟老人一起做游戏，或者带他们去图书馆，或者去博物馆，就去从小就培养他们的意识，让他们觉得自己有归属感，他们是属于社区的。实际上，他们在这个过程中，他们能做什么吗？就是如果我有经历过一次去养老院，就是很简单，跟老人做一些游戏，然后老人跟他们做一些，就是有一些对话，就我们觉得很幼稚，但是其实很珍贵的东西，因为也让他们自己可以想到自己家里也有老人，然后老人也可以想到自己的小孩。这其实也是一种教育方式吧，是吧？对对，因为我记得我当时学习的时候，就有一些，就有那个这个专业的教育大纲，就是让人有归属感、幸福感，然后有同理心，大概是这样子。我觉得这还挺好的。看这车顶都绑着一个树，我最开始我看他们在市区开过，都以为去树林里自己砍的，原来都是在这里买的。快圣诞了。对啊，今天是10几号啊？还有2周就圣诞了，今天9号。圣诞这里有啥活动吗？就有圣诞市集啊 ，Christmas Market。在哪个位置啊？在 TD Place。其实离 downtown 很近，就在 Bank 附近，在那个街附近。哦，这个部分都是圣诞树，然后这些叫圣诞装饰，你知道吗？啊，挂门上的那东西。对，我在电影里经常见。就很美式电影的感觉。上面是松子吗？这个叫我来这边很久才知道，这个叫潘孔，我不知道怎么念，我不知道。是松树的果实吧？对，属于松树的一部分。这些都是圣诞装饰，还挺好看的。你家会挂吗？我希望我会，但我现在公寓太小了，所以我圣诞就去朋友家，他家会挂。又要吃饭了，你刚吃了，现在饿不饿？现在我也可以吃一点。我是说你先加他。对，那你看丽姐在这儿，还专门去看了丽姐，然后还跟丽姐做了咨询。OK。等丽姐吃了饭。好玩。你真的很像 Rock 呀，Rock 就是一个脱口秀演员，你知道吗？你不知道？我也不知道。没看国内的综艺吧？太像了。太像。一模一样。不能说很像，你讲不他30多了吧？他40了。人家都离1次婚了，他都离1次婚了嘛。89年的，我的同学。你知道我拍的这一个系列的名字是叫《在他乡》，对吧？然后我是想拍在加拿大生活的华人的故事，对，所以我就决定在每一个采访的最后会问一个固定的问题，就是你选择来到这里生活的理由是什么？那你如何回答这个问题？我想我是有小镇情怀的人，我喜欢这里的安静，然后朴素，然后平静。所以呢，我就一直留了下来，就很简单啊，就是这里很安静，文艺青年。不吵闹。对，唯一让我觉得有点遗憾的是没有 live house 我可以去，但是每年夏天还是有一个蓝调音乐节吧，对，我都还没去过。所以你未来也是打算继续在这里生活下去吧？得看能不能找到对象啊。我还是蛮希望在这儿生活下去。这个问题你之前已经讲过，如果找不到对象就走了。对，就走。好，那今天采访就到这里，拜拜。